你以为这样就完了？用玉做一把 Apex 传家宝，上一期把配件都做出来，这期我们把螺丝的孔位都修出来。这个螺丝始终没有找到合适的，所以就只能自己改了。现在在试的这个螺丝是不锈钢的，但是这个不锈钢的螺丝没有颜色，后期想想办法给它弄上颜色，这样我们的孔位就全部都修好了。然后我们把刀尖的部分稍微磨出一点斜度来。为了让大家都能够看到这个视频，所以我是不打算开刃的，大家稍微体谅一下，绝对不行。好了，言归正传，其实我在打磨的时候它是全程都有火花的，大家看一下。这样是不是原声和火花就都有了？这是第一遍粗坯，我们还需要走一遍细刷。之前总有人说让我开直播，我是不是要弄个号跟大家一起玩玩游戏？我这两天弄个号，到时候把它艾特到我的主页，到时候大家一起开黑。好了，这样就打磨好了，然后我们再把配件装上。一个响指就搞定了。由于买不到合适尺寸的钛合金螺母，只能给大家表演一个手搓钛合金了，是真的烫手啊。我们只需要把它外缘磨掉4毫米就可以了，量一下尺寸，正好1公分，然后我们就可以开始组装了。组装过程我就直接快进了，这样就装好了，给大家展示一下。你们不会以为这样就结束了吧？好戏才刚刚开始，忍了20多天终于要揭晓谜底了。其实我看评论区好多的人都猜出来了，没有错，我要给它装个灯。你在这个把手里面开一系列的槽，因为是非固定式的，后期不喜欢的话可以直接把它再拆出来。其实这个开槽的步骤还是蛮简单的，基本上就是按照线路板电池的位置开好槽，其他的就没什么了。好了，这样槽位我们就都开好了，然后我们再把另一片的槽也都开出来，步骤都是一样的，这里就不多讲了。是不是看不到我在磨的东西？因为它实在是太小了。这是给把手做的开关键。都准备好了之后，我们就可以开始焊接线路板了。我以为这个线路板我10分钟就能焊完，结果我焊了4个小时都没有把它焊完。莫名其妙，这个电焊笔就是焊不上，确实不是我的专业领域。我都以为这个电烙铁是坏的，结果回家我爸告诉我应该用这个焊锡膏。给大家放一段原声。一下就粘上了。好好好，你这么玩是不是？我和你们说，当时我人都麻了。本来这个视频我可以提前一天发的，准备好我们就可以正式组装了。好了，各位看官，历时22天，大家期待已久的成品展示终于要来了。感觉展示时长不够的看官老爷，那我们完整版再见。